幽兰子 LT 028，罗光球，罗光罩，40瓦灯光，DC 印，上色温，CCT，dimmer。罗光效果测试。那你要越靠近它的那个光线哈，如果没有用罗光球的话呢，它的那个会比较影子会非常的硬，啊。HL 6250色温，黄光，各式各样的变化，特效，HL Lighting 电视。蜡烛。色温测试，哎，接下来裸灯测试，40瓦裸灯测试，这个光线呢，明显的影子就是硬的不要不要啊，硬到可以拍皮影戏的。那裸灯呢，没有做反光罩，所以它的亮度呢，比较扩散，会比较扩散。如果加标准罩呢，它就效果就会很明显的哈。整片亮的啦，40瓦，这个很够力，真的很够力，推荐给大家。接下来标准照模式，明天再帮大家做这个叫做流明亮度测试。哇，这个火力就上去了，刚刚上面的树叶还不见得那么亮，整个火力就上去了。使用的时间呢，我们后面再帮大家做实际验证，因为我不喜欢用原来的这个厂商数据，我都会用自己的数据去验证它。那影子当然就很硬嘛，哈，有柔光跟没柔光其实差蛮多的。好，那这个录影啊，拍照、持续光源、硬光、软光，通通搞定。加了这个就柔的不要不要的，有点像不拉甲。哦，有点像那个叫做 New Bra，好，效果测试 OK 啦，超亮的。那距离的远近呢？感觉哦，各位看一下那个反光，对面的反光打得很远呐、啊！哇，这个40瓦的威力很好，很猛。这40瓦的威力很猛，推荐给您哦。这个光可以的，还不错。吼吼，这个火力可以啊。火力全开。哦，算猛的哎，40瓦哎，真的是小钢炮，小钢炮，反应也算快，可以，厉害，